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Brady and JoJo 的频道。在京都三条京都优若月苑酒店这边住了一个晚上后，一早我们就准备前往福建道和大社。从三条站这边直接搭京阪本线，六站就可以直接到福建道和站，大概只要10分钟左右的时间，非常的方便。台湾的国庆连假期间刚好有遇上日本当地的体育节，所以人潮真的非常的多，有很多都是穿着和服要去参拜的。从地铁站这边走到大社的大门口，大概还要5到10分钟左右的时间。沿途会经过商店街，有一些当地的伴手礼，也有路边的一些小吃摊贩。就这样边走边晃，终于来到福建道和大社的大门口咯。这边完全是可以免费参观，不需要任何的门票。首先我们就先来到了正门，就是它的楼门的这边。这个楼门真的非常的高耸华丽，搭配上这个鲜红的颜色，真的非常的有气势哦。要前往里面参拜前呢，也记得先到守水社这边来洗洗手哦。往里面走一些，会看到一个东丸神社。这个神社是许多学子要祈求考运和功名的一个地方。整个福建道和大社的区域其实非常的广，边走边看，我们又刚好看到了一个感觉是祭典的活动，但是人潮实在太多了，实在没有办法看清楚实际祭典的一个内容。往千本鸟居的方向走呢，可以先看到两只神啾啾气昂昂的狐狸守在门口，因为福建道和大社的狐狸其实就是神明的化身，也是神社的使者哦。旁边这边有在卖迷你鸟居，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买一个哦。接着我们就往千本鸟居的入口走，但是当天真的太多人了，我们就只有在门口拍了几张照片就离开了。听说平常如果要绕完一整圈，大概将近4公里的话，也要2个小时左右。下一站我们前往清水寺附近的三年坂，从福建道和站一样搭京阪本线，4站就可以到清水五条。从清水五条站走到清水寺附近，大概还要 1.4 公里，半小时左右的时间。不过因为天气真的很不错，走起来挺舒服的，我们就慢慢的晃过去了。沿途还有经过几家可以租借和服的店。接着我们往里面走，来到清水板这边，这边超多伴手礼店的。我们有经过一家超级无敌可爱的 Snoopy 巧克力店。 Snoopy Chocolate 应该是在京都限定的商店，它在清水板和蓝山各有一间分店，里面除了有一些 Snoopy 的玩偶，其他基本上都是巧克力相关的，有饼干，还有冰淇淋，这个冰淇淋上面有可爱的小小 Snoopy 头，还有各式各样小巧可爱的 Snoopy 巧克力。如果是 Snoopy 控的话，一定要进来逛逛哦。接着我们来到三年坂这边，这边的石板斜坡比较陡一点，当天真的满满的都是人，挺吓人的，所以我们决定就直接往下走，就是二年坂的方向。街道的两侧还蛮多小吃店的，如果人比较少的时候逛起来一定很棒，充满着浓浓的京都风情，有一点像是京都版本的九份老街呢。接着我们继续往八坂神社的方向走，大概10分钟左右的时间就可以到八坂神社咯。京都八坂神社是全日本3000多间八坂神社的总本社，同时又称作奇缘神社。八坂神社里面呢，又有超过10个大大小小的神社，每个神社拜的神都不一样，听说来这边求恋爱运也会蛮灵的哦。下一站我们要去的是奇缘非常有名的花见小路，从八坂神社这边走过去大概只要5分钟左右的时间。花见小路是京都最有名的一条花街，花街呢它就是舞伎和艺伎聚集的地方。花见小路的两侧都是浓浓的日式建筑物，大多是茶屋、怀石料理、酒吧等等的餐厅。听说是接近傍晚的时候过来这边比较容易看到艺伎，同时呢这边如果是穿和服来拍照的话也非常的有 feel 哦。在京都这边我们还蛮常看到一家蛮厉害的丹麦吐司店，叫做 Grand Marble， 刚好在花见小路里面也有一间分店，我们就走进去看看了。这家吐司店啊，号称是吐司界里的爱马仕，整体的包装配色都非常的有质感，吐司的横切面可以看到大理石般的纹路，
也有各式各样的口味，像是抹茶红豆、巧克力，还有这里最特色的京都三色。下一站我们要去京都必去的景点景市场，从花见小路走过去大概是15分钟左右的时间，途中会先经过也是京都非常有名的景点鸭川。在鸭川的一旁可以看到这个高架式的纳凉床，有蛮多家餐厅和茶屋，卖点就是这边的露天座位，可以吃点东西边欣赏河边的风景。接着我们往前走到四条河园町，这边有一家非常有名的饭团店叫做 Onimaru， 这边标榜的是用焙长炭去做的烤饭团，超级无敌多种口味，大概有20几种吧，琳琅满目耶，有鳗鱼啊、炙烧猪肉、玉子烧、炸虾等等的。这边的二楼还有提供内用的座位，内用也有附一些焙茶、煎茶等等的，可以自己去装。这家铜板美食如果有经过的话，不妨来试试看哦。接着我们就来到非常有名的景市场这边咯。比起黑门市场，景市场这边的种类比较多，不会像黑门市场重复性这么高。这里的店家有卖杂货啊、伴手礼、小吃、水果或是一些熟食的，每一家算是都还蛮有特色的。唯一的缺点就是这边的路真的蛮窄的，我们是平日来逛就已经有点挤了，如果是假日的话人潮应该很可怕吧。我们挑了几家比较有特色的来吃，像是有这种很巨大的蟹肉棒，会先用大火炙烧过，再淋上一些特制的酱料，整体的口味还算不错。还有现烤的牛肉串，闻起来真的非常的香，旁边有一些海鲜是可以自己挑选后再去做炭烤的，也有这种串烤的海鲜可以做选择，像是有虾子、干贝、牡蛎等等的。这边也有烤栗子，它的栗子是超大颗的，这种大颗的栗子比台湾传统的那种糖炒栗子好剥很多，里面的肉质也是蛮松软清甜的。还有现烤的鳗鱼，有单纯鳗鱼的，或是上面有肥肥的海胆或是鱼软的。来景市场这边也非常建议要试一下这家田中鸡软，蛋香味非常的浓厚，口感也很滑润哦。再来这家鱼栗也是这边非常有名的，他们最有名的就是海鳗天妇罗，还有烤海鳗。还有看到几摊是在卖炙烧鸡肉串的，感觉用的酱汁也都还蛮独特的。我们走了一个下午，有一点累，看到一家 EX 咖啡的甜点店，就进去看看了。这边有这种现磨的抹茶，主要是卖一些比较特色的冰品，看起来真的还蛮精致的。来吃这个抹茶，它这其实只有一点点。有两球冰淇淋，还有红豆，还有这个小团子。先来喝一口。然后红豆是泥状，因为都已经没有颗粒，它整个化掉。第一口抹茶，这比较不会苦，这甜甜，这汤超苦。然后配一颗团子。第二天一早呢，我们一样是在 Klook 上订了行程，去岚山竹林。来岚山这一带玩啊，有几个主要的景点，像是渡月桥、天龙寺，还有一定要去的竹林小径。稍微远一点的话呢，也可以去猴子公园，听说有非常多的猕猴。
如果时间够的话，也可以搭嵯峨野观光小火车。这个小火车它会沿着宝津川的溪谷间隙行驶，可以好好的欣赏溪谷之美哦。在走进去蓝山竹林前，会先经过一家叫做古都玉的，这家很有名的就是它的双麒麟，有像是煎茶、焙茶或是抹茶的口味，另外一个就是它的酱油团子也非常的好吃。接着我们就往竹林小径这边移动，走进这个竹林就有一种非常放松惬意的感觉。沿着竹林小径走，大概3到5分钟就会先经过一个野宫神社。这个神社主要是在祈求恋爱运、学业还有顺产。不同的祈愿呢，也会有不同的御守，非常多的样式可以做选择。从神社出来之后呢，再往前走一点，就会经过这个铁路平交道，通往另一片竹林秘境。蓝山竹林这边还有很特别的人力车，如果想逛远一点的话，可以直接乘坐这个人力车。这里的车夫个个都精壮结实啊。走出竹林小径后呢，可以到蓝山商店街这边逛逛。我们有经过一家叫做喜重郎的和牛盒饭，看起来这边的定食也都不贵，有机会的话也可以来试试哦。蓝山大街的两旁有非常多的餐厅、咖啡厅，还有一些纪念品和伴手礼店，没有卖各式各样的日式小物。然后这整个房子是小木屋，所以木头香很浓。一些饼干，还有布的口罩，口罩超多种类的，还有类似杯垫吗？还有收纳包跟口罩，这好浮夸哦，很京都风的口罩。还有杯具、陶器。这边还有一家超级无敌可爱的拉拉熊茶坊，超多迷你可爱的懒懒熊，真的是有够可爱的啦，这应该舍不得吃下去吧。就在京都的行程就这样结束咯，接下来我们要回到大阪和奈良。喜欢我们的影片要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